外孙，朕今晚特嚟探你，何故对朕不瞅不睬啊？皇上已经有新欢啦，仲会记得神赐呢个旧爱咩？点会呢？好，睇下你嬲朕啲咩嘢先。柳叶香味，久不妙。残妆和泪湿红绡，窗门自是无梳洗。何必珍珠为寂寥？爱妃，朕都知道冷落咗爱妃你噶啦。难怪你对朕心存恨意，但系朕今晚特别穿曲径月花池走来相会，慰解相思啊！朕送爱妃呢串珍珠项链，真系好衬爱妃你噃。一骑红尘妃子笑，珍珠虽贵重，又边及得嗰粒荔枝啊？诶，爱妃，你唔好喊啦，等朕同你抹过啲眼泪，朕向你低头赔过不是。嚟啦，你过嚟，嗱，你坐低，等朕向你解释。唔使解释啦，皇上负情负义，自从玉环入宫之后，皇上已经好耐都冇嚟过臣妾嘅翠华宫啦。诶，但系朕仍然好挂住爱妃你，仍然好爱你嘅。今晚独来相会，共度良宵啊嘛。皇上，请唔好再虚情假意，一直撩云拨雨，臣妾已经心如止水，负井无波啦。诶，良宵苦短，虽知春光一去难留住嘅，嚟啦，对朕笑翻下啦。嗯，系咯，系咁先至系嘅。今晚真系好比牛郎织女渡着桥啊！好一个牛郎织女诉相思行，皇上，梅妃系织女，咁臣妾又系。嘿，爱妃你就梗系月女嘅嫦娥啦嘛。臣妾系嫦娥，梅妃系织女，边个教优胜啊？皇上，皇上。皇上，皇上，你哋一个傲雪凌霜，一个又千娇百媚，各有千秋，各擅擅长，真系难分轩轾。杨花水性，狼子野心，论才华，臣妾占先。梅花冷傲，孤芳自赏，论风姿。本宫独尊，皇上嘅心中可有妾身嘅存在啊？有皇上，你宠爱边个？请认真考虑啊！系，爱妃，情深情浅也是情。两位爱妃啊，你哋休伤和气吓。皇上，唔好唔记得喺华清池嗰晚对臣妾讲过嘅说话。皇上话过，后宫佳丽三千，只宠爱臣妾一人。又话系臣妾令皇上越嚟越年轻，冇错冇错，令身心都觉得前所未有嘅快乐。系啊，真系嘅，真系嘅。系唔系啊，皇上？玉环欺人手段太过胡为，你独占君王凭了命，寒门受伤不及本宫风雨，斗色香难与本宫比拟啊！两位妃子休再翻曹宇宣风啦，朕真系左右为难。
皇上往日是一个英明君主，励精图治，自从玉环入宫之后，恃宠身骄，独宠椒房，皇上从此不能早朝，皇上应该以史为鉴，昔日相就就是忙于叹几乎微啊。哎，梅妃，你怎可以将就和就皇相比的？皇上，梅妃冤枉臣妾。乖乖，请问是皇上你真心爱臣妾，因为臣妾不是爱皇上啊。杨玉环，你优瑶如斯气焰，想我江彩萍也曾独宠椒房，转眼便秋扇见倦。你有方不要使尽力，今日花颜虽好，总有花残月缺的一日。你讲笑句得皇上皮肤、啊、哎呀哎呀哎呀，爱妃爱妃挂皇上臣妾命苦啊，皇上哎呀你两个爱妃激动我啊，朕比你两个爱妃更苦啊！皇上如果不再爱臣妾的，不如将臣妾送回入太真殿，等臣妾礼佛偿债，哎呀，到此残生啦！你千祈唔好咁做啊，爱妃。如果皇上仲系爱臣妾的，就快快同臣妾回宫。无谓节外生枝啦！难得王妃你认真作戏，朕就万大都应承。摆驾回宫。皇上，爱妃，爱妃，皇上，啊嚟啦嚟啦，爱妃啊，朕嗰日再嚟陪你吓，你自己好好休息啦，皇上，你自己休息啦，啊嚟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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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皇上。